我在使用那個濾噪功能的時候，功能一打開的時候，我就想哇！我第一次剛戴上去的時候，我覺得音質哇，它的那個聲音非常非常的澎湃。對我來說，兼顧漂亮跟性能是非常重要的。這是一款兼具沉浸、安全的旗艦力作。這次最關鍵的升級是品牌首次把開放聆聽還有降噪的體驗做了非常好的結合。其實現場有蠻多人在講話的，那這個空間內都有很多的回應。當然，我把那個抗噪功能打開之後呢，幾乎沒有聽到這些回應。第一個感覺就是它的降噪，因為其實開放式跟降噪一開始看的話會覺得有點衝突。那剛才第一次戴上去，就是很有感的那種。同時透過杜比音效與頭部追蹤，帶來更立體、更具有臨場感的聲音表現。如果你在找一款可以長時間佩戴的運動耳機的話，我覺得這款非常適合喜歡運動的朋友們，我相信它絕對可以陪伴你。如果你想要兼顧漂亮跟性能好的話，就買它吧。